they can't duplicate you. 'Cause you got 唱啥呢？飞机吗？不要走，我到时候回家啦，不要走，回家吃饭啊！不要，不要！我只想告诉你，踩进钱里了。我们叫我回去吃饭的，当叫你不要叫我啊！我告诉你那是谁呀？你不听啊？快上来咯！兄弟怎么了？怎么了？我的蛋啊！来我一把。把屁股迈。小伟，帮我拿这手机，拿。谁？电话有。妈呀！我跟我小弟在这玩面呢，他睡觉呢。没事，好了啊，好。这咋整？你。嘿，你妈叫你们回家吃饭了。吃饭！过来帮忙！家，这个家也不行啊。哎，老表抽根烟。你干嘛？来吃醋了！你疯了！快走！我打废物一阵！哎呀，我打废物一阵！我们今天来给你们表演一个人体悬空术啊，没毛病哦，双击出教程，双击出教程哦，没毛病。吃饭了，我操！
下面这有个洞。傻逼！他妈的，你骗我！操你妈！欢迎兄弟们来到我的直播间哦！感谢天佑刷来的皇冠，感谢天佑哦！感谢二里刷来的啤酒，兄弟们大家给二里点点关注，兄弟！不傻了吧？鱼儿，哎，来了！哎，你咋走呢？你我。大，你来，我扣住一只鸟，一会儿把我把盆周开，你帮我抓住啊，麻烦你了。啥小玩意儿啊？你让你抓，来抓。子弟过来帮我一下。没有来了。我拿着一块。哇，这么容易，谁不会啊？小伟，帮我拿着手机，拿。这个还可以啊。哎，放开那女孩！姐，你帮我拿下帽子呗。哦。走。你打一下衣服。老天爷，太热了，赐我一瓶水吧！我操！老天爷呀！我是后妈呀！给我来一瓶吧！我操！那是跟谁俩？妈妈！笨，真太笨了。你看这，你看这，真你虎逼呀！你整的啥呀？你别扭上啊！你一天呐，你怎么？